我也怕你抽不到我的礼物，所以我准备了第二份礼物，现在它也可以送给你了。启明星，你还记得吗？当时我们一起坐在皮卡车上看启明星。当然记得。那时候是我最失落的时候。你告诉我，启明星会给我指引方向，给我勇气。现在，我终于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启明星。我的愿望就是看流星雨，我已经实现了。谢谢你老板，我今天特别开心。就是那么的幸运，就是那么光鲜灿烂的每一天。总怕没追上的弄在找错什么，后悔该对你说的倒叙在青春的段落，以为笑还记得，或许痛才难得，幸福的回忆终不舍。沿着故事脉络，要怎么从头说，宿命的或许很得，但有些是无法消磨。原来都拥有过，也曾经失去过，都是为现在而深刻。等我下班啊。对啊。吃棉花糖吗？好啊。那我去买。进来就再不放的手，忽然忘见了我们的所有，都幻化作更美的承诺。过平行宇宙的你我，才会见真正的拥有。